Hello everybody, my name is Sky。今天要教大家怎么使用 Premiere Pro 来影片混音与录制音效。那我们就直接开始吧。那当然，影片混音前我们要先来录制音效。录制音效，你可以使用录音机来录音，或者是指向性麦克风来录音，甚至使用你身旁的手机也是可以。如果有办法的话，可以伸出一片隔音棉来防止回音。还要准备一下我们的声音道具，还要准备一个嗨翻天、异想天开的头脑。那我个人习惯准备一张纸，还有一支笔，然后看着影片把我们需要的音效清单列出来。那录音前记得要把所有会发出声音的东西都关掉。那我们最基本的，我们需要录制环境音。那通常环境音会录30秒到1分钟左右。好，环境音录完之后，我们就放下我们的隔音棉，然后架好我们的收音设备，稍微调整一下我们的输入音量，免得我们的声音爆炸。然后我们就开始抚摸自己。不是啦，是开始录制音效。所以录完的音效，我们就在纸上打勾勾，然后继续录制音效。好，看起来声音都录完了，那我们就直接来电脑混音吧。好，我们来到了 Premiere Pro， 还有我们剪辑好的专案。我们来看到时间轴上面的 Audio One， 现在目前是相机内建的声音，但是通常我们都不会用到相机内建的声音，因为杂讯有点高。那通常我们会现场录制，或者也可以到其他地方来慢慢配音。那现在时间轴上 Audio 2是我们的配乐，那就是我已经剪辑好的配乐。接下来我们先把我们刚刚录制的音档复制到电脑里面，然后在 Premiere Pro 里面创一个资料夹。然后把音档都丢进来。那混音前，我喜欢先 mute 所有的音轨，这样才能清楚听到单一轨道的音效，才不会让你乱七八糟。那接下来我们就给我们的音效一些名字，这样才可以快速的找到我们需要的音效。那如果你觉得你的记忆力很强，你也可以直接跳过这一个动作。那混音的时候，我喜欢先放入环境音，因为环境音是每一个场景必备的声音。那如果声音需要降噪的话，我们可以直接来到 Effect 里面有一个 High Pass， 就可以轻松的把低频的噪音消除。那音量的部分我通常不会先去理会，除非是那个声音特别小声，我根本听不到，或者是声音太大声，我耳朵快爆炸。那声音大小我喜欢到最后，等所有声音的层次叠完之后，我们再来调整。那现在就直接给大家一个小小技巧，就是我们要善用我们的淡入淡出，在现实的生活中也是这个样子，声音不可能会马上消失不见，声音一定会有淡入淡出，只是你要先考虑一下你影片中这一个环境的声音跟这个物品的质量，来决定你淡入淡出的时间。如果 OK 的话，我们就直接来叠音效喽。那叠音效这边我们就快速的带过，简单来说就是先把所有的音效先拖移到时间轴上，然后再慢慢的一格一格去对影片的声音。就像我现在在对第一层的篮球的声音，也就是我们现场听得到的声音。然后几分钟之后，我们就把声音第一层都叠完了。那在叠别的声音之前，我们先把这所有的篮球声音换个颜色来 label， 来点开心的紫色，这样子之后要调整的时候才比较不会混淆。好，那第二层的音效我想要叠出传球的时候球碰到手的声音。那接下来我们混的声音我们就快速带过。总而言之，我们的声音叠的越多层，我们的声音就会越丰富。目标就是把我们现场的重点凸显出来。那当然每一个人混音的喜好都不一样，所以也没有任何的对或错。那我们就继续开心混音吧。那我们叠的声音差不多完成了，那我们来看到这一幕。这一幕是在活动中心里面，那空间越大回音就会越大，那我们需要调整一下我们声音的空间。那我们 Premiere Pro CC 有一个 Audio Effect 叫做 Studio Reverb， 那里面有很多客制化的选项，但是上面有一个 Preset， 那我通常都是挑一个自己喜欢的就 OK 了。那至于户外的部分，我就不再加这个 Audio Effect， 因为我觉得层次已经够多了。那当然还是因人而异，看个人喜好啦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就要淡入淡出所有的音效。那淡入淡出还有一个小技巧，就是通常越大声的声音回音越大，那淡入淡出的时间就要越长。通常比较小声或细节的声音，我们就可以淡入淡出快一点。然后那我们接下来就继续快速带过吧。好 ，OK， 我们的淡入淡出所有都完成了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来到我们的 Stereo 左右声道的部分。那现在我们用的是双声道，那如果你用的是大于2声道的部分，那就会复杂很多。那我们现在就先不讲这个东西，那我们就简单的把左右声道的声音大小对比调整一下。那我们也快速的把整体声音的大小声都调整一遍，确保所有的大小声是合理的。还有注意我们的音频柱不要让它爆表。然后我们就最后调整一下所有东西。好了，我们就直接来听一小段我们刚刚混的声音吧。
如果满意的话，我们就来输出。那输出的格式就取决于你要如何使用我们刚刚编辑好的东西喽。OK， 那我们今天影片混音与录制音效的教学就到这里为止。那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当然可以按个赞，订阅我的频道，看更多的教学影片。那这里有一个教学影片的 playlist，make sure you check it out，and I will see you guys next time，拜拜。